挺开心的看到有蛮多人戴口罩在这一片。加州州长纽森19日晚宣布了全州范围的居家禁令。Now, as I speak, Californians reside in a community. That directive goes into force and effect this evening. 啊，今天这个还天空有点不作美，就下起了小雨，阵雨啊，可以说一会儿大一会儿小。我们今天大概路线是这样，我们先去这个华人区转一转，然后我们去洛杉矶的 downtown、好莱坞还有 Santa Monica， 带大家看一看这个疫情之下洛杉矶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面貌。我知道很多人要吐槽我们今天没有戴口罩，实际上我是准备好了，就在车尾箱里。我想象当中可能好莱坞那边还是会有很多人，好在洛杉矶人口非常的稀疏，再加上现在很多公司啊店铺都关了，外面人应该不多。OK， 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中国城哈。平时这一片都是车水马龙，很多人，这个无论是当地的居民还是说有很多游客，但是今天我们可以看一下周围的这个环境，大家还是要非常注意，像这种公共的长椅啊，还有门把手这种公共场所的一些可以触碰的位置，我们要非常非常的注意它的卫生。河里啊都关了，熙熙攘攘的人。洛杉矶的游民区在疫情之下暴露出的问题也一直被社会所讨论，他们或许是现在新冠病毒肆虐之下最应该被关注的群体。很多公司要求员工在家办公，餐馆只允许外卖或现场取餐，你们和我一定都一样需要适应这个节奏。这边还是有很多亚裔面孔的这个年轻人戴口罩，这多数的店铺都已经关掉了，还有个别的餐馆还在营业，但是已经改为了这个外送或者现场取餐这样一个服务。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从小东京到这个星光大道以及好莱坞那边现在只用16分钟就可以到了，平时非常堵车的路段啊。 How do you like the mask? 这是什么？现在总算可以用上我新 N95 口罩。N95 怎么带来的？他看来不害怕我。哇，你看这里完全空空的，这就差点碰到这个栏杆。人有很多习惯是非常难改变的。So you don't think the virus should be a problem, should be a concern? I don't know what's wrong. I mean, you have the corona here. Enjoy yourself. You're going to do the last one with the chairs. What's that for? Alright. It's going down. Woo!要让所有人都重视起来，听起来容易，其实非常难，尤其是从来没有经历过这样大范围严重疫情的年轻人。当然我们今天只是拍到了很小一部分人，我相信这不能代表所有本地人对病毒的态度。这个我经历过911，但是这个911这个我没经历过，那没有人了，家长都担心你经济也不行，你没工作，现在没客人。那如果一直这样子你的生意怎么办？那怎么向政府申请政局，那没办法，真的。
你这吃饭也成问题了，你光每天费用很高啊。啊，强烈建议大家，能买医用口罩就买医用口罩。口罩啊 ，N95 实在太遭罪了，我走这么一趟，我现在已经喘不过气来。哇 ，Santa Monica 人好少啊。新冠病毒给大家的生活带来了巨大的影响，我们现在无法预估这种生活还会持续多久。居家禁令不是说不让你出门，你还是可以出门遛狗、户外运动、去超市、银行等必要的活动，但一定要保持人与人的距离。它关闭的呢是这个码头这一片啊，海滩还是可以去的。这一切似乎也在提醒我们，生活节奏太快，是时候慢下来，暂停一下，沉淀一下，多去陪一陪居住在同一屋檐下但或许沟通并不很多的人，多去电话关心一下朋友和家人。